湘江之韵，第7届中国会大型全景音乐焰火晚会现在开始。6艘航舰汇集6大光柱，到中流击水。6束礼花化成6朵花瓣，如出水芙蓉。序曲再续湘江。今夜礼花满天，初夏的长沙绽放着迷人的微笑，我们在这里又相逢。今夜星光璀璨，5月的湖南洋溢着如火的热情，我们在这里再相聚。璀璨的烟花腾空而起，照亮湘江河畔。美丽的焰火勃喷而出，点燃中国激情。
篇章《湘江魂》。湘江是一条充满神奇的河，它蕴藏着历史的密码，闪烁着哲学的智慧。湘江是一条热血奔腾的河，它流淌着湖湘文化的激情与澎湃，哺育了湖湘儿女的豪迈与担当。巨幅网目烟花，呈现856公里湘江的人文景致，穿越时空隧道，铺满橘子洲头。它展示湘江流动的风景，述说湖南多姿的人文。周敦颐在湘江源头开立学仙河，王夫之在衡山脚下点燃知行学说新的思想火花。魏源的睁眼看世界，让国人豁然开朗。毛泽东、刘少奇等一代伟人开天辟地，改变了中国的历史进程。屈子词里传承着忠贞爱国的坚定信念，岳麓书院铸就了实事求是的哲学灵魂。
呈红绿蓝靛紫，七彩烟花表达湖湘文化的包容与厚重。火树银花不夜天，炫目激光全是湖湘精神的心忧天下，敢为人先。奔腾不息的湘江，它用思想与哲学连接起了湖南的昨天和今天。第2篇章，湘江美。俯瞰湖湘大地，湘江宛如一条璀璨的景观项链。早春的湘江，桃红柳绿，强艳呢喃，满江碧水与满园春色交汇，诗意盎然。盛夏的湘江，莲叶接天，荷花映日，河边戏水，江中垂钓，风景这边独好。
金秋的湘江，万山红叶，层林尽染，漫江碧透，百舸争流。既有西汉道书千重浪的丰收景象，也有红霞万朵百重衣的壮丽景观。隆冬的湘江，江天暮雪，银装素裹，朵朵红梅吐艳，让人如醉如痴。山爱晚亭，见证了革命圣地的豪放；天心阁、古城墙，彰显出楚汉名城的沧桑。绵延百里的湘江风光带，犹如一幅迷人的绣缎。婀娜多姿的浏阳河弯过9道弯，每一道弯都是一首荡气回肠的乐章。此刻，争奇斗艳的礼花，点亮蜿蜒起伏的城市天际线，动感而浪漫。此刻，光的交响与美的旋律，辉映橘子洲头，幸福而和谐。第3篇章，湘江情。湘江灵秀，滋养了乡女的多情；湘水奔流，挺起了湖湘男儿的脊梁。漫天飞舞的礼花，让水在起舞，风在起舞，心在飞翔，赋予我们智慧灵感，抒发我们的湘江情怀。
这情怀是七甲之乡的优乐情怀。屈原漫漫求索，下意悲情咏叹。范仲淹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。这情怀是伟人故里的家国情怀。毛泽东问苍茫大地谁主沉浮，引领一大批乡级无产阶级革命家为民族解放、国家独立而奋斗。这情怀是雷锋故乡的赤子情怀。雷锋用短暂一生诠释大爱无疆，8000乡女在茫茫戈壁诉说着挚爱和忠诚。袁隆平把杂交水稻的种子撒播在希望的田野上。这就是湘江，我们的母亲河。他用博大与无私为湖南放歌，为中华添彩。
篇章《湘江梦》。焰火升腾，灯光闪烁，那是充满希望和梦想的音符。今夜的长沙，激荡着文明城市的和煦春风。今日的湖南，探索着货节两行的中国路径。湘江作证，我们追寻着富民强省之梦。影视湘军、出版湘军、工程机械湘军，正改写着国人心中的湖南印象。湘江作证，我们追寻着四化两行之梦。傲人的数字照亮夜空，那是科学发展的坚实步履。“15期间，湖南经济社会跨越发展，经济总量挺进全国10强。长沙经济连续5年跃升5个台阶，总量位居全国省会城市第7位。12000，长沙人均 GDP 达到12000美元。1330亿，长沙2011年辖区内首次突破1000亿大关。湘江作证，我们追寻着东方莱茵河之梦，7000万湖湘儿女铿锵承诺，将湘江打造成湖南的经济发达地区、文化繁荣地区、生活宜居地区，让它真正成为一条撬动湖南新一轮腾飞的河流。明天的湘江大地将是天花阳光、蓝天碧水，和谐共生，流光溢彩。
我欲因之梦辽阔，芙蓉国里尽朝晖。五光十色的焰火，展现长沙魅力，辉映缤纷湖南，照亮和谐中国。湘江之滨，灯光编织中部的梦想。长沙之夜，礼花传递中国的喜悦。牵手中部，这是湘江温暖的情愫。共生崛起，这是湘江真切的期待。这一刻，璀璨的礼花星力绽放，这一刻，绚丽的烟花尽情灿烂。乘风破浪的风帆，象征着6省人民联手奋进的坚定信心。横跨天穹的彩虹，搭起了6省人民团结合作的友谊桥梁。烙印着鲜明文化符号的6艘舰船再次从这里出发，承载着中部开放崛起、绿色